啊，那今晚咱就给你们讲讲，说袁谭的团伙啊，在早期的时候又出现了一起人命啊，今晚还又有人命发生了啊。说时间来到94年的这个11月中旬左右，这时候呢，咱得说一件事儿，说袁谭呢结婚是在1994年的9月末初这功夫结的婚。哎，袁谭结婚的事咱就不讲了，因为没啥讲的，而且袁谭结婚的时候啊，并没大操大办，当年。他不像后期他成大哥了，说威名四方了。那时候呢，简简单单，当时去的人吧，多数都是奔着什么他爸焦点发的人脉了啊，等等啊，包括一些哥们儿，这些人就捧捧场。而且为什么说这么着急结婚？认识赵日平没多长时间，因为赵日平已经怀孕3个月了。哎，新上车后买票，赵日平长得也好看，袁谭一天天的也没少斗地主，这不吗？哎，怀孕了。这怀孕不能舔着大肚子，头一胎咱得要啊。赵日平啊、嗯，有人说有孩子吗？袁谭有孩子，赵日平给生个儿子嘛。这功夫3个月，马上就快显怀了啊、嗯，这不吗？紧紧急急的就把这哎婚给解了。那解完婚之后，该说不说，你再混蛋的人啊、嗯，你看这个对媳妇儿啊，混江湖的对媳妇儿跟老妈一般都挺好。那有人说我认识那社会人不对呀，天天他妈打媳妇儿，打他老妈，那逼人混不大。啊，也不叫社会人，那属于这个啊，属于赖子，哎，阿猫阿狗那排不上。你真正的大哥，大哥级的，你就记住，有一个算一个。他们一般对家人都不错，知道不？就像那白宝山啊，就那么狠毒的人啊，被抓捕的时候很真实。抓他的时候，他妈妈在跟前那个镜头，电视剧都看过，那是最真实的一幕啊。案宗里面，我跟你说，我都知道啊，那都是真实的啊。哎，所以说当他妈面，如果白宝山当年剧不棒棒棒的，也能撂倒几个。但是呢，他不忍心在自己母亲面前杀人了，哎，所以白宝山束手就擒了。那咱说了，这个赵日平怀孕之后吧，这袁谭对他特别好，就啥也不让他干，说你也别出门了啊，你就好好待着，就养着就完了。那你说那个赵日平嘛，他也不是个消停企业人，他爸本身那个赵军就是社会，从小就在土匪窝子长大的，相当于，哎，然后呢，多少还得男人性格，这不嘛，赵日平刚开始挺听话。10天半拉月就待不住了，这咋整啊？自己有一帮小闺蜜呀、啊。这一天，小闺蜜就给他打电话：“喂，日平啊，啊，萍姐啊，我小华，那啥，晚上咱们出去溜达溜达呗？多长时间都没见你了？不是，我老公不让我出去啊，我都怀孕了。你怀孕？哎呀妈，3个月就过去讲话了。俺家我妈怀孕，我都7、8个月还下地干活呢，那她3个月都没显怀。”那出去溜达溜达呗，哎，道里区啊有一个新开的演艺广场，可好了啊！那东北著名的笑星啥的，那都去演艺去啊！还有演傻子上学的什么这个那个的，这可逗了啊！去溜达溜达呗，啊，那么有意思啊！哎呀，我都有半个月没出去了，那我跟袁谭请个假吧。哎呀妈，你看你现在还当小女人了，还请假，咋的？还怕呀？啊，怕袁谭削你啊？哎呀妈，他吹牛逼，他敢的话我得崩了他。那我跟他说一声啊，那你们等我啊，我一会儿出去啊，啊，那你请假吧。电话巴登就撂了。这时候的赵日平啊，一看晚上几点，这个人是7点多钟，啊，袁谭他们已经不在家，在哪呢？当天晚上人特别齐啊，除了当时这个赵福四是独来独往的独行侠，剩下包括当时咱说了什么海涛啊，包括袁谭的张军啊、小双啊、啊福果、汉强啊、老棒子、哑巴傻子这帮人，全在董小丽的楼上。玩呢，而且当时啊，这个张军啊，哎，也吓到了。那个谁呢，都让唐立强给传染的，包括哑巴，哎，包括福果，他们四个都整不良嗜好了，哎，给那嘎、又整小妞，又整玩的啊。那董小丽也会，都鸡巴免费的。这袁谭给那嘎子也搂着小蜜啊，唱歌玩呢。哎，媳妇赵志平电话就来了。袁谭一瞅，谁呀？这是我媳妇。喂，啊，志平啊。咋的了，老公？我出去一趟，那个小姐妹找我溜达溜达啊，要逛逛街。几点了？大黑天上哪逛街去啊？啊，不是，我听说道里那边有一个这个演艺节目的，我们去看看节目，听听歌。我天天在家待着吧，这个心情也不好，对胎儿也不好。上夜场啊？你怀孕了，赵日平，你怀孕3个月了，你不去叠叠，你替咱儿子考虑考虑，到那地方喝点啤酒啥的，那身体能行吗？那孩子也受不了啊。袁谭就急了，啊，谢谢，我是你啊。赵日平一听，我去，我也不喝酒，我就喝点果汁啥的，我看看节目，我天天搁家待着，我都疯了。不喝酒啊？
能保证不喝酒吗？哎呀，我本身也不咋好喝，啊，你就让我去吧。那行，早点去，早点回来。现在不到8点，你这么的，你10点之前必须得回去啊。你净管我，你一天你搁外面的吧，我都听见那歌唱歌的动静了。哎呀，是我们男人他妈花天酒地行的，女人能行吗？嗯，行了，你快回吧，你啊，注意点啊，有啥事给我打电话。行了，那老公，那我去了啊，注意点啊。电话就撂了，这赵日平请黑假，挺高兴啊。那话不多说，赵日平当天晚上约他的一共有4个小姐妹，加他加一起是5朵金花了，那就啊。有人说这些女的都多大岁数，都是鸡巴24、5岁、25、6岁，那个年代结婚早。他这几个小姐妹啊，除了一个没结婚的，剩下全他妈结婚了啊，也就是都是小少妇了啊，有的都有孩子了。但是该说不说，赵日平这几个小闺蜜吧，长得都挺好看。啊，这么跟你说吧，提前跟你说一声，这几个小娘们儿啊，后来袁楠不惯着猫，袁楠把这几个娘们儿全鸡巴给睡了，赵日平都知道了，就气完了，你知道不？一面是她的闺蜜，啊，都挺佩服江湖大哥的那个年代，90年那时候跟个大哥睡一觉，回去都吹牛逼吹3天。你看现在一听，哎呀妈，他老头流氓都离远远的，那当年确实挺牛逼。哎，那这玩意儿还没有呢啊，袁楠请完假了，这个赵日平啊，跟这4个小姐妹这一会合，5个人。啊，那老铁也没说吃饭啥的，搁家都吃完了，直奔当时咱说了道里区新开的一家这个演艺广场。啊，那老铁，这个演艺广场啊是一个女老板开的，这个老板呢叫薇姐，哎，她管她叫薇薇吧。什么模式呢？就是咱说了啊，1楼、2楼，但是呢全能看着舞台，并没有其他的小包房，都是卡座。啊，老铁，他也不是说的以这个跳舞啥为主，不是，也不唱歌，就是演节目。你到那嘎就像2人转剧场似的，哎，里面魔术啊，什么武术啊，什么唱歌啊，这个主持人呢，哎，就这些玩意儿，那不吗？赵二平他们就来了，哎，来了吧？几点呢？他们到那嘎时候就已经8点了，哎，晚上8点钟这时候人还不算太多呢，那夜场都是90点钟才上人。8点多钟，他们一进这个大厅，那你想想，5个女的，赵日平当时也开个鸡巴那个小轿车啊，他爸本身有钱，都不用叫袁楠买。这边呢，女的呢，他们也有一个小姐妹开个车，2台车吧，往门口一停，一下车穿的还都挺好。赵日平本身就算出入豪门吧，因为他爸不少挣，他爸跟袁楠打仗之前那一年都挣100多万、200来万，那承包那个电影宫的嘛。赵日平也算出入豪门嘛，穿着打扮都挺好的。一下车往这里面一进，服务生一瞅，哎呀妈，来几个大姐。服务生都16、17岁、17、8小孩啊！哎呀，大姐，你看你们啊，找一个台子啊，我们来看看节目，听听歌啊！来来来来，这边请，这边请啊！这不嘛，很快给他们找来离舞台吧不算太远的这么一个地方，中间的位置吧，靠点墙，哎，就坐下来。这坐下之后啊，其中一个小姐妹就说了："说萍姐，今天我安排啊。"赵日平一瞅，她岁数最大了啊，24、5岁、25、6岁，行，谁安排都行。啊，我不喝酒啊，跟你们说一声啊，对胎儿不好。哎呀妈呀，这一天天的，行啊，那咱们也不喝酒行不？陪你喝点果汁儿。啊，赵二平讲话那最好了，省得你们喝酒我还馋。这不嘛，8888点了不少果汁儿啊，这果汁8888往上这么一上，老铁啊，这赵二平他们这就喝上，没喝酒啊，5个女的喝果汁儿。这时候几点了？他们从8点钟就坐到了当时得有这个8点半左右，不到9点钟左右。台上的节目刚开始是唱歌，这会儿就变成啥呢？变成这个东北这个钻星啊，上了一个演傻子啊，背个鸡巴书包子，哎，晃晃悠悠的傻子上学，哎，一个女的旁边是他媳妇搭档啊，咱就不说是谁了，看过这节目都知道是谁啊。说，哎呀，咱小哥俩来演点啥啊？娘们的娘啊，那个大鹅，哎，就那小子啊。那老铁，这个他俩演傻上学，媳妇儿搁那拿黑板就搁那嘎叭叭叭，搁那嘎达就去哎教他识字儿嘛啊，这肯定是都看过这东北的这20年前的节目，但是在当年94年，老铁啊还是比较新颖的，这给赵日平还有当时咱说了啊，你包括那个啊是这个小姐妹看的哈哈直乐，哎呀妈呀，还太有意思了啊，还黏糊的黏啊大鹅，哎就搁这嘎乐，老铁，那你说？到这地方来的，一般啊都是男的，当然也有女的来的啊，但是一般都是男的，或者是男的直接找女的到这嘎，那嘎有小姐，也有男的带女的来的，纯纯女的来的这种，纯纯一帮女的来的很少啊，也有很少。
哎，这九几年，你一回忆，我九几年，我是97年、98年开始看二人转，那时候那个二人转剧场一般都老大哥大秃头，穿个鸡巴貂，带个链子啊，吉林的这边的啊，夹个鸡巴包，旁边呢，哎，一般都有个漂亮小妹儿，知道不？一般大哥那些小妹儿，我跟你说岁数都不大，都是20左右，长得都可带劲了啊！讲话上串店都得给大哥扒蒜，给二人转旁边给大哥嘛，哎，往旁边一待，那时候都那样，就是纯纯来一帮女的得少啊！这他们给这个哈哈这么一笑，哎妈，太逗了啊！婷姐，你看那个傻子，哎，他们给这嘎的笑声吧比较爽朗，就引来了当时啊离得不远处的一桌客人就注意了。那这桌客人老铁啊，得有鸡巴七八个，都是多大岁的，都是这个40来岁啊，都是我这个岁的啊，40出头40左右的。中间有一个大哥，这么说吧啊，四方大脸，哎，说不是社会人的长相，但是一瞅啊是个大老板的模样啊，就这么个人吧，戴个大眼镜子，方方正正的啊，四方大脸。旁边有一帮哥们儿，这帮哥们儿一瞅吧，哎，有点江湖气息啊。有人就说了，平哥，哎，你看。平哥，你看那几个娘们儿，那这个叫平哥的呢，姓韩，叫韩伟平。这韩伟平嘛，就是个生意人，他跟他弟弟呀、啊、一起合伙干啥呢？干拆迁，也就是乔四老爷活着的时候干的那个买卖那个系列啊，扒房子盖楼啥的，就那玩意儿。该道理去，咱说买卖做的挺大啊，就是个大老板。这韩伟平一瞅，哎呀，哎呦我操！40来岁一瞅他妈25、26岁的小少妇老铁，啊，那不正好吗？是不是？25、26、27、27、28，那句话咋说来的？啊，年轻的时候不知道少妇的好，哼，这感觉他妈姑娘挺好啊。这股劲儿啊，老爷们儿他懂啊，他说这25、26岁的好啊。这个韩伟平就相中了，包括他兄弟啥都相中了啊。哎呦我操！这五个小娘们儿，咱这桌七八个人儿，是不是？啊，这把这几个小娘们儿整来喝点多好，是不是？哎，年少不知阿姨好，啊，反正老铁啊，几个人就相中，都喝点酒。他们也是8点来钟进来的，那喝到9点半了，也都喝差不多了。啊，这其中一个兄弟就说了，说平哥，我过去给整过来。啊，这韩伟平没说行，也没说不行，哎，讲话呢啊，哎，就笑。说他妈的那几个小娘们一瞅真挺好，好像没有伴儿啊，进来的时候我就看见了，挺好啊，而且个顶个妈的还挺丰满，嘿嘿。韩伟平一个淫笑，这小老弟一听这心领神会了，平哥你等一会儿我去给你整了一下啊。这小子也是啊，那个年代老铁11月份吧，冬天了啊，戴个小项链，哎，穿小貂皮啊，也就不夹个小包，那都是有钱人当年啊，这配置94年啊，夹小包拿个大哥大晃晃悠悠就过去了。这个时候赵日平原来的媳妇赵日平还有几个小姐妹在这嘎看节目，聚精会神看呢啊，也没喝酒啊，都喝了小果汁。哎呀哎呀真好，正笑呢。哎，这时候人这小子啊就过来了啊。哎，妹子，这当时赵日平还有这几个小姐妹这一抬头，嗯，哎，赵日平没吱声，他朋友说话了，干啥呀啊，不是。你认错人了吧？妹子，没认错人。妹子，几个人来的？小姑娘，小媳妇啊，这小媳妇瞅瞅，几个人来跟你有啥关系啊？啊，不，你啥事儿啊？不是，没事儿。我看你们吧，没伴儿啊，自己喝没啥意思。你看，我们是那个卡二的啊，离不远。那个今晚啊，哥高兴，这个咱认识交朋友呗，是不是？过去一起喝点，我们一帮老爷们儿没啥意思，你们一帮小媳妇儿是不是？大伙在一起，小姑娘这一起喝点，不挺好的吗？男女搭配干活还不累。妹子，走过去，妹子。这当时赵日平啊，瞅瞅赵日平，并没吱声。哎，就像那个袁楠说的，说出去别惹事儿啊，消停的早点回家啊。赵日平没搭话。但这时候，赵日平的一个小姐妹就说了：“那个，不对了啊。”那个大哥，你这个找别的桌吧，我们都有家的人了，我们都结婚了啊，哎，就解释一下，说我们都结婚了啊，都有家的人了，别看我们没伴儿啊，都结婚了，都孩子妈了啊，上那边去吧啊，结婚了，对啊，我们都结婚了，都小媳妇了，咋的？以为姑娘呢？我们都小媳妇了啊，有家室的人了啊，我们就喝点酒，听会儿歌啊，上那边去，小瞅瞅。妹子，
结婚了更好啊，结婚了，结婚了怕啥的啊？哥哥我还有我那几个哥哥也都结婚了啊，这结婚才懂了吗？年少不懂这个少妇好吗？再过劲儿我跟你说，结婚的，你看你结婚的没啥事儿，你这咱们也结婚的都没啥事儿，这在一起这不扯会儿不挺好的吗？啊，更有滋味。来来来来，妹子，妹子，哎哎哎，干什么干什么？说着说着吧，这逼就喝点啤酒吧。他一瞅也没男的，人这都这逼样啊。那你要有几个男的坐那，他也不敢。一瞅这没有几个男的，这讲话，唐山烧烤案发生了，没错啊。这逼想上去就薅谁，就薅赵日平旁边的小姐妹去了。哎，就薅那肩膀，是来吧，啊，走吧，上那桌，走，哎哎，酒都不用拿了，就安慰你们啊。哎，这桌我们大都买了啊。不是，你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哎，这他这一撕吧，老铁，人家就喊了，说你干什么？来人呐！哎，赵日平讲话，你们干啥呀？啊，就在这时候，该说不说，这个演艺广场啊，就这个微微演艺广场的老板，这是个女老板，她特别注重这方面的环节，因为当年她这个地方开的挺火爆，尤其是看演艺的也有不少女观众来，哎，三俩成群小姐妹，她特意就告诉了当时手下的服务生跟按摩人员，哎，培训的时候上班的时候就说了，说咱这里面啊，这个虽然说的那啥啊，但是呢也有这些服务员啊，服务女性的啊，你想教陪的可以，但是如果单独来的女的或者说几个来的女的啊，到这来玩的，如果有喝多了的这帮大哥骚扰人家，咱们得保证人的安全，明白没？哎，所以说她是女性，她理解这个东西。那这时候老铁啊，这离远处人的地方，保安跟服务生老了，就多了没有四五十人，肯定得有，连服务生带保安，瞬间过了七八个。啊，这保安一瞅，哎，咋的了？这是，哎，就过来了。人服务生也看见这帮女的，一直他们在这没有男的啊，看过来个男的，呲呲巴巴就过来了。哎哎哎，大哥，哎哎哎哎，干啥呢？大哥，哎哎，这小子啊叫二混子。这二混子一抬头，干啥呀？嗯、啊，也挺社会啊，说干啥呀？咋的？不是，大哥，你这是干啥呀？你们这是一起的啊？这是啊，这是。哎，他这一问，人这女孩就说话了，原男的媳妇的小闺蜜，是我们不是一起的啊，老弟，我们是自己来玩的，一直都是我们几个女的，没有男的，他们是别的桌的，喝多了到这来薅我们喝酒，喝啥酒啊？喝酒我们也不是陪酒的啊，我们来看节目的。服务生瞬间就听明白了啊，说哎呀，大哥，那你看那不是一起的，你看人家愿意去不愿意去，那咱别硬唠啊，啊咋的，跟你有啥关系啊？啊，社会人嘛，老铁啊，操着服务生，小崽子跟你啥关系啊？啊，别鸡巴扰了爷的好事儿啊！哎，不是，大哥，跟我是没大关系，但是跟我们店可有关系啊。我们店的老板特意交代了，来到我们这儿的客人呐，无论是男的，无论是女的，我们得保证人客人的安全。你看，在这个屋里面啊，你不能骚扰人家，你自己玩自己的，你不卡二的吗？我看见你从卡二过来，大哥。但如果说出门了。哎，除了我们这个范围，你愿意咋聊是咋聊是，跟我们没关系。这在这里面呢，肯定不能让你聊是。哎呦我擦，多管闲事儿是吧？啊，是不是多管闲事儿？哎，这小子要急眼，那服务生那旁边保安就呼啦又过来七八个，就得十五六个了。啊，保安有个像队长是咋的？啥意思啊？啊，不是啊，亮哥，没事儿，这帮逼那啥，这怎么的要薅人女客人？别闹事儿啊！告诉你啊，哪桌的回哪桌去啊，你玩欢迎你啊，他别给这个安闹事啊。哎，说完这句话，老铁啊，人也多，这个二混子瞅瞅吧，哎，他就没敢太鸡巴太过分啊，因为毕竟人家保安啥管呢，这他瞅瞅，哎，行啊，都管闲事儿，臭婊子，装什么青春都能跑火车道了，操，转身往回走。哎，他就走吧，回去也就回去了。他骂这句骂的就不好了，说臭婊子，装什么青春呢？啊，还他妈跟我装姑娘呢？那腿都那么跑火车道了，操！他这句话骂完，他转身就要走，人家服务生嘛都没说啥。但是老铁，赵日平的小闺蜜有一个人就不账号了，他们赵日平他们一起玩的这些小闺蜜家属啥的，人家也都是鸡巴说白了也都差不太多实力啊，不能说差很多，也都有点能耐的啊。一个小姐妹讲话。骂谁呢？啊，臭不要脸似的呢！啊，骂谁呢？酒鬼！这女的就吱声了。她这一吱声，这小子一回头，哎呀，臭娘们儿，你再说一遍，说一遍咋的？那酒喝人肚喝狗肚里去了啊？
你回家调理你媳妇，调理你，调理你妈，调理你姐去啊！不要脸的，有的是女的花钱，你自己花这不花不起钱呢啊！嗨，这小子上去啪嚓就给这个小娘们一个大嘴巴。你妈个，喝点酒啊，也是正常男的社会，老铁不打女人，对不对，老铁？得说这个人的段位也不高啊，女的是说两句，真正大哥不会动这个手。这小子上去啪这几个大嘴巴，哎。